这边之前是属于人工湿地的部分，那人工湿地的部分的时候，其实它的运用价值跟我们社区的连结运用价值几乎是零互动，步道也好，或是休闲也好，哈，它没有符合比较我们社区的需求，那所以变成说一下雨就会积水，那附近的居民就没有办法来这边使用。那经过跟市政府还有一些地方议员的争取，希望说能够另外再把这一块那么大的一个3.5公顷左右的湿地，可不可以再利用啊？然后让我们的地方可以有更好的活动空间。所以后来公务局他有来找我们里长，就是有规划一些设计蓝图，然后让我们做参考。包括这个招牌的设计，湾里招牌的设计，它有选颜色，那我们也是选这样子比较，可以有活泼的颜色来代表。所以这个公园的启用会带动我们地方的一些居民更多的使用，所以我觉得是一个我们很期待。那现在已经开始可以启用我相信附近的居民它的使用频率会更高，这就是我们想要的，我们地方想要的。掌握施政3分钟，台南进步向前冲。我们今天特别来到这个湾里休闲公园的开幕。那这个地方原来是一个人工湿地了。那在10几年以前大概就慢慢失去了人工湿地的功能，之后反而就变成一个环境的一个脏乱点，蚊虫滋生。那对于居民或是一般附近的民众，坦白讲，他们都会有一些想法，因此呢，我们就花费了大概3000多万，除了把这个湿地改善，成为一个湾里休闲公园。那这样经过这样华丽转身，不管在特色游具上，或者说在生活环境的优化上，把一个环境脏乱点变成一个环境的亮点。那这个部分我们还会再加强努力。基本上在南区，我们已经好几个大型的休闲公园，譬如健康休闲公园，譬如这个港滨历史公园，譬如黄金海岸的这个公园，公65、公66，还有竹溪这边。事实上，我们在环境的优化上费了相当多的这个心力，但是也无非是希望提供给民众一个好的环境。那另外，在南区过去常常发生的淹水部分，我们也希望能够获得相当程度的改善，让民众路要平，不要淹水，那生活有公园，这样子的部分一步一步的努力，让优化市民朋友们的生活环境。了是今个欢迎收看7月26号的中嘉台南电新闻。台南市的重大建设北外环快速道路，目前第1期甲第3期已经完工。不过原本要沿着咸水溪北堤所兴建的第2期甲第4期，目前因为路线的规划引起民众真正抗议，并筹组自救会，所以市长参选人谢龙介嘛特别沟通，希望用建署重新变更设计。台南都会区北外环道路目前正进行第2期的工程，甲咸水溪永安桥到太平桥段整体改善工程。不过，台南市反北外环南移自救会上午发动2台游览车，大约将近100名的民众到富安路3段现场来真正抗议，包括市长参选人谢龙介、桑玉芳以及永康区的议员参选人许崇祖，拢到场关心。现场居民对着完善北外环的规划，要行咸水溪北堤，后来去改为跨咸水溪行中华北路。当地居民根本就唔知影，恐惊影响到六家店的交通。开真讲，向当时恁要来做迄个高架桥，阮迄个头前遐过，其实阮都唔知影。阮了解是用平面道路，无啦，我哪知？这个路线跟现在这个设计的规划。是96年县市合并之前就确定了吗？没有，我是说在以前的八线的部分。没有确定的话，
六甲顶是属于台南县的嘛？我们上次也问过副局长啊。如果96年中华路到中华北路，就往台南市走这条路线，台南市的想法可以强迫放在六甲顶台南县的想法吗？这个想法可以放在台南县吗？这个有开会，大家两边台南市跟台南县其实有开会协调过。如果说假如你今天走北岸的话，你遇到的包括从现在的西顶寮桥、过去的北安桥、再过去的文贤桥、再过去的观海桥，你永远都会左转。永远都是一定左转。如果你全部都走北岸的，再者，这是在有可能走的情况之下，而且这条福安路这个道路，其实它整个道路其实也才10米而已。所以说，其实在整个这个情形下，其实在任何的评估过程当中，采用这样的方式，然后从头到尾都不是，其实这个都没有谁，这是从头到尾我们。都是一直如此来做一个设计的。虽然干务局副局长一再强调，当初北外环道路规划有真侪方案，不过伫个民国103到104年的可行性评估的结果，就以高架方式，而且路线的规划一直无改变。目前第4期还未施工，市长参选人嘉良甲协调水利署甲营建署，希望会用个较好题来强固更改路线。并且甲住户召开说明会。过了太平桥以西这段的工程呢，他们愿意支持，原则支持，可以跟堤防共构。那这样的话呢，空间会多出许多，那就请原设计单位营建署呢，重新做一个变更设计规划。那规划的过程能满足交通的需求，跟避免影响住户的权益所以这段中间呢，阮希望设计单位甲干务局呢，恁变更的过程最少爱含住户开3摆的见面说明会阮会来含住户呢讨论，互住户看伊真正无法度你爱互住户了解，所以这个变更的过程爱有3摆的说明会啦。有关自救会提议中华路高架比照北区中华北路，沿着堤防来行。对此，干务局嘛回应，将召回研议。台南新闻林根采访报道。位于安南区马祖经理的公41公设保留地多年趴荒，这回罗里门天后宫无想提供土地，甲市府合资1600万要来开发，预计今年底就当完工，嘛成为政府甲民间合作打造公园的最佳典范。当初顶呢，由安南区本来寮雕新宫的金狮来拍头阵，嘛向前要将这1公顷外由罗里门天后宫无想提供的土地活化。会中伫国有宫的代表陪同，市长吴伟霆嘛亲临现场祈福加进行动土仪式，预计今年底完工，场面盛大热烈。多谢咱非常感谢天后宫林主委克服万难，把这3600平的土地会当提供出来做公园，这是功德无量。希望讲达工程顺利，一切圆满，人员出入平安，公园早日就成，会当互大家早日享用着。即马刷来未来要来增加一寡游具，增加一寡好。咱这个公园不但有文化的气息，嘛有文化的特色，嘛有这个会当互地方休闲囡仔、大人拢会当佚佗的空间，而且咱会阁继续努力。根据了解，若要开发这座大型公园，依照市府的资源是真困难。不过现在政府甲民间合资1600万要来开发，就来改善原本现地的土地，带动观光休闲环境，帮为发展地方建设模式立下最佳典范。咱的新闻军事采访报道。作家17秒对2015年被邀请担任台南市第1位亲善大使以后，今年第5摆继续受聘，并且主演导演李刚的舞台剧《时光的手香》。该戏剧8月5号到7号将伫台南文化中心演出，市府观光旅局嘛特别开记者会为活动宣传。
市府观光旅游局为永续台日的友谊，甲台日混血作家1000秒来合作，推动疫情过后台南的国际观光。2月5号下午，特别伫台南福尔摩沙游艇酒店举办台南亲善大使1000秒的 shopping， 甲舞台剧《时光的手箱》公演宣传记者会，由市长黄伟哲亲自颁奖聘书，感谢1000秒对台南的贡献。1000秒小姐她的这个台南亲善大使，可以说是我们台南市的荣耀。但在2019年的时候，因为那疫情的关系，2019年之后，2020年1月，马上台湾的国境又关了，那从那个时候开始就没有能够及时跟1000秒小姐再取得好的联系。那总是好事多磨，非常感谢1000秒小姐能够再次担任我们的亲善大使。我前一阵子被续聘的时候，我有说好像嫁给台南的感觉，所以成为台南的媳妇这2年半，其实我没有事情可以做，但是我相信一开放台湾跟日本的这个旅游的大门之后呢，我就有很多事情可以去扮演的。我希望可以就是让日本人更认识台南，然后也接下来我也想就是做一个最大的目标，就是想要让日本人成为到台北的第一个选择地，就是台南，然后让台南变成日本人心中最喜爱的城市。现场除了颁发1000秒亲善大使的证书，另外嘛为李刚导演的舞台剧《时光的手箱》，由1000秒担任女主角，用家己的故事来宣传。我身为演员，从来都没有演过一次我本人，所以这个很多人说是不是很简单？但是其实很难，因为我要控制我自己，然后要以客观的方式去解释这个剧中的我们的家族，所以我每一次其实演了很多次，还是会真实的流泪，就是回想到我父母亲。所以在这个台南会连续演3场，也是我们的最后的3场，可以在这个台南市演，是对我来是非常荣幸的事情。这个戏第一个不一样，它是很女性观点的东西。我们从来没有在战争里，战争都是男人跟 women 在讲，你从来没有从女性的眼睛去看过。他爸妈的故事太特别了，男人是国的认同，女人是家的认同。男人是一心想做日本人，做不成日本人的台湾人。这妈妈是一心想要做这个台湾媳妇，做不成台湾媳妇的日本人，实在太妙了。只有战争才会发生这么巨大的变化这个故事真的是太吸引我们，所以把它拿出来做这样的歌剧。那8月5号要在台南演出。还有一个就是我把它做得非常的电影的，非常的节奏跟结构，人物都有过劲，剧情推动得非常顺畅，中场没有休息，记得戴手套来看。这出《时光的手箱》舞台剧将伫8月5号到7号连续3天伫台南文化中心的演艺厅公演。台南市政府观光旅游局欢迎各地旅客做伙来台南看好戏、顺耍旅游，配合台南好康券，还佫享有超过200种的优惠，加电子的免费乘车券。台南新闻林根采访报道。台南是台湾上有历史的城市，旧城区竟有真侪精彩文史、传奇甲故事，将过去的记录透过文字，或是影像等方式被保留落来。现在竟有人将信义街区的传奇故事，要用网架带大家认识。台南社区大学网架图文版的书生，做伙用画笔创作，将信义街的传奇故事甲人文风景，用画图加上文字的网架风格，介绍街区的各种故事，希望将老街区的美好推广给更侪人知影。台南社区大学，尤其像冠州、像惠林，他们一直想要做一些对台南在地文化跟一些老街区的一个让所有人可以再重新认识的一个推动，所以然后我刚好在台南社大开了一个漫画图文笔记的这个班级，那所以我也
配合他们的这一个想法呢，我就想说，借由这样子，我们在我们的课程里面的最后，大概利用3堂课的时候，每一次都来锁定一条台南我们比较不知道的一条老街区，我们来做一些漫画的一个方式的去展现它这个老街区。协助策展的台南社区大学美学艺术经理人李慧玲表示，台南社区大学伫信义街城南2蹲点遐尔久，才发现有遐尔侪的地方故事。这次透过艋舺图文版的书生做伙创作，将在地故事传播出去。我们其实走画会也画了很多台南市有趣的地方。那来到信义街，就是城南25这个空间的时候，我们才会觉得说，哇塞，在信义街蹲点这么久，才发现信义街的故事好多哦。然后那个故事是很有画面的。那怎么样把这个画面透过我们去拜访耆老，或者是像石沟前客厅的厅长带我们去走这个地方，然后带老师去认识三福山堂。那去年的敲钟祈福的典礼的时候，阿里老师也画了一个漫画签诗。那藉由这些缘分牵起来的时候，我们才发现说，我们办的一些系列讲座，怎么样我们把这些故事化为他们的创作题材。信义街漫画报报目前正伫咧信义街25号城南25空间展出当中。现在来到这，会当看到台南社区大学艋舺图文版书生的创作，内容趣味佮具有知识性。展期只到8月18日，台南社区大学欢迎大家来看展。台南新闻张硕维采访报道。先休息一下，马上回来新闻现场。台南第一支职业篮球队台钢猎鹰伫休赛期间回到台南，卖伫球迷期待伫8月举办展览，展出该球队伫第一档的精彩回顾。同时嘛，将展览场打造成球场同款，要传领球迷共同感受参球伫现场同款的震撼。台钢猎鹰伫赛季休困的期间，特别到台南举办台钢猎鹰元年特展。伫星光3月台南新天地连通道新台展出，球队精心规划8大展览主题，现场竞化新球队主场，要互民众感受球队的震撼。在这个连通道当中呢，除了可以有我们时间轴的展现，也有我们主题在整个赛季主题的展现，还有商品的展现，在这个通道里面呢，都可以让想要认识我们以及已经认识我们的朋友呢，都能够更加的认识我们台南台钢猎鹰的球队。第一次在百货公司有这个展览，其实对我们球员来说是一个鼓励。对啊，也希望我们可以就是越打越好。台钢猎鹰是台南头一支职业篮球队，不但有为全家海神队转回家乡的球员，更有在地资深领队的加持，让球队为台南拍出好成绩。我是台钢猎鹰的领队李宗翰，那同时我的身份也是台南市的议员。过去台南市政府它有类似像这样篮委会的组织来协助篮球的发展，那我们期待更多台南的球员以及喜欢运动篮球的朋友们，可以透过台南市政府以及我们台钢猎鹰，投入你喜欢的爱好。没想到台南有一个职业球队可以，让我这个游子可以回家打球，对，然后很期待新的赛季可以为家乡效力。为今仔日开始，只要摕球队元年赛季门票，到指定餐厅就有独家优惠。另外，只要甲展览场翕相并上传脸书或 IG， 就会当得到球队准备的纪念品。该展览展出到10月16号，欢迎大家前往星光3月台南新天地参观。台南新闻杨顺怀采访报道。三公农历7月来台南，这当看妖魔鬼怪，但市文化局所推出的特色嘉年华。今年的串联台南7间元老庙，和元老来看红线。另外，爱国妇人馆嘛推出合作爱的算命 bar 活动体验展览，内容相当丰富。看到自身古锥的红仔，市长黄伟摕嘛摕着手机仔自拍。这是台南市文化局举办的2022特色嘉年华，今年串联着台南7间元老庙，互大家来台南不止来看女鬼。
嘛会当来台南探求到好姻缘。7月的时候，人家说是传统的鬼月，但是我们除了看僵尸，除了看女鬼之外，最重要的还有月老。好，那我们希望各位好朋友，不管是来到7大宫庙，还是来到台南探访好的姻缘探访好的文化古迹，我也希望说各位好朋友来到台南都很愉快。要靠自己是一种心安的一闪三尺，对于感情有疑问时会想要求月老是事实。我觉得是仪式感的安心安，然后。伫爱国妇人馆嘛有爱的选面包互动展览，内面有5种爱的传统仪式，会当帮你算出爱情8字，还佫有限定早顿，互大家食饱饱。23条约会行程帮你排好好。这回嘛，甲台湾高铁规划搭高铁来台南过70活动。12间饭店甲5间旅游平台推出联名套票，就是要互大家来台南佚佗顺耍，搁爬单身。台南新闻杨顺怀采访报道。位伫大兴区的南营绿都新公园，为了解决地下停车场兴建较大、老旧甲漏水等等缺失，市府交通局透过委外整建，26号正式启用。这里新安的电动汽车充电区，一起就是12座，已经是破地下停车场建立的记录。这个是位伫南营绿都新，因为兴建较大，16冬来，互人感觉乌乌臭臭嘅漏水。所以市府交通局委外遴选新的经营团队以后，进行大幅度的整建，26号正式启用。3、2、1，启动！绿都新公园停车场充电再出发，掌声鼓励！我记得刚启用的时候，南一绿都新停车场是不错哦，但是随着时间过去，慢慢的。就已经开始出现漏水啦，开始出现照明不足啦，甚至有可能成为治安的死角。所以呢，我们希望说，透过这样的优化，而且已经看得到它的服务品质提升。大家开车进来停车，看这个红绿灯就知道有没有停车位。该地下停车场除了有295席的车位，加强照明加动线引导系统，和整个空间焕然一新以外，上特别的就是超前部署电动汽车的智慧充电站。之后，我们可以看到，除了车道、硬体设施、车道墙面、这个路面的改善之外，引进了最先进的这些智慧停车的设备。那从入场的这个车牌辨识到场内的这些载席的侦测，以及到了这个收费缴费的自动化这个多元的缴费。另外，更引进了12席的充电桩。那这也是目前全台南市这个路外停车场。单一场地充电桩最多的场地那我想这也是呼应中央一直推动地方要来广设这个充电桩。就表示会以相关的规格来服务溪北地区，会中每一条嘛开箱试用电动车充电桩，要为市民提供更智慧方便的停车空间。今日新闻管制采访报道。感谢收看7月26号的中嘉台南电新闻，咱再会。